来继续来看，鸿海的创办人郭台铭登记了后，今仔日是同步来启动联署的作业。伫咧台北联署的总部正式开场的记者会，嘛宣布扩编到发言人的团队，由新闻主播出身的陈嘉怡来出任。不过，郭台铭的副手赖佩霞争议不断。李后的查囝李文是指控到赖佩霞无心理咨询师的执照，煞伫咧网络顶咧贩卖相关的课程，讲要甲检举。赖佩霞是回应讲，伊是确实有通过考试，伫咧中国摕到咨询师的资格。赖佩霞嘛强调讲，家己并无伫咧台湾做过心理咨询的服务。陈嘉怡小姐，贵党发言团队阁加一位新战力，公布新晋发言人由新闻主播出身的陈嘉怡出任。相信以我过去在媒体的这个工作所接受的专业训练，能让我好好的去扮演一个沟通的桥梁。那宣布团队分化编制，即间贵党的台北联署总部嘛正式起工。从9月19号开始到11月2号，那每天上午的9点半到晚上的9点半，是我们在台北旗舰站的服务时间部分。现场规划广告看板、媒体作业区、民众联署站，未来亲像安尼站点会大先伫咧6度开会，不如个伫咧庆管联署分数的同时，贵党前日刚煞讲出这句话，互解说做事向在野定赢发声。我只做4年，我就要退休。就惊退休讲出嘴，互支持者无什么联署，贵党办公室赶紧来拍火。不是跟柯侯喊话啦，郭董其实他讲得很明白，就是说让我当总统，我来帮台湾打一个基础。那贵党定赢争议，阁若这一听。指控贵党副手赖佩霞无心理咨询师执照，所提供心理咨询服务，至期已经违法。佮反赖佩霞偷偷将原本5担药单的5担，改做是9担，讲去卫生局改检起。我在中国大陆就取得心理咨询师的资格，但是我从来没有在台湾做任何心理师的事。我也从来没有跟任何人说我是心理师。贵党联署才打起步，团队相关证据嘛是无检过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